11月21日，安徽淮南一名男子发布视频称，其家人贾某和于11月3日下午在寿县县医院南区就诊，医生张某开了3副中药，贾某和于当晚饮用1副。4日一早，家属发现其鼻孔出血，已身亡。据家属提供的司法鉴定意见书，鉴定意见显示，所送配好中药，死者贾某和血液中均检出乌头碱、新乌头碱和次乌头碱成分，贾某和血液中乌头碱的质量浓度为10纳克每毫升。家属称，事后医院告知，所开的中药系泡酒后外敷使用，但当时张医生叮嘱的是，熬过药后药渣不能扔，加水还能熬2次。家属质疑医生张某是否尽到了如何正确用药的告知义务。对此，寿县卫健委表示，已介入调查，会尽快依法办理。我们又跟他涉事的医生也谈话了，当时他不是就医生和患者两个人在那吗？对，那医生说当时跟他都讲，口头都讲清楚了，首先病历上面也表述的就外用不能内服，因为我们当时也不在现场，他们后期的话，你如果通过司法途径讲的每句话都是作为都要负法律责任的。这个事情正在处理当中，公安机关卫健委一条委的卫健委这边也是领导也比较重视，我们肯定是尽快依法依规的处理这个事。